不是练脚吗？来来来啊，我们就看来，到底是不是练脚，大家就知道。师傅开个练脚，你自己去翻我战绩。哇，我买头了，妈的！哇，这边怎么是个达野克斯啊？我怎么要歪头了、啊？没事啊。干嘛？他打一个一等吗？剑魔不好打，二十几级。难打、欸。哦，对面是尊爵不凡范。我操！猪犯圣岁，好猛！我先讲，我这一只。我感觉不是你感觉怎样？不是刚干你刚开场你怎样？你怎样？刚不是讲个大声？怎样？不正常打的话，有个经验值应该是还可以。跟现在这种不讲，装装嘛，好吧？有点不是很妙。没事啊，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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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等一会儿，然后等哦，前面稍微骚扰一下就好了。我们的角色全部都是要开农的吧？我怎么看我们旁边对面偷偷潜？后期有那个自爆流死哥，或者是自爆流那个剑魔上路叫什么？二大师，因为两个自爆流。自爆流基因克斯，你应该是被自爆，跟我大绝你。我应该是被车，你应该是没有自爆别人的资格，是被硬上的那种。欸、他不会是 AQA 吧？我操，真的，这么溜的吗？哇，你这个 poke 有没有感觉？有点感觉，有点东西是不是？我们要先饿了。他直接把我暴打一波，没事，我帮你点回来。哦，雷欧娜，等一下要上一波。哇！哇！我的兵还被偷光了。我刚关不掉，我死掉。我这个闪现如何？可以哇，好酷！我们超兵耶！哇，这样可以到二十三下，想不起来啊？哦，我们打野，我关不掉，我死掉之后关不掉哈、可以吧？我刚刚是按了没关掉啊？不要啊！这是可以打，这好像没有我想象中那么严重。我今天问 BB 为什么要带饼干跟那个鞋子的那个符文，他说就很强哦。我看他也不知道为什么。哪一只哦？没他说，我说他 AD 现在什么都会点蓝色的这个啊，这个、啊、应该是副的，没那么好带那个。可是之前不是都会点那个吗？蓝色的那种。因为现在游戏时的很少不会打。那边超针对，他那刚是那个红吃完，他也没去吃。他是红河蟹就得冲。这边很想要弄我，这边想要弄你，嗯。我刚刚已经被弄了。冰冰冰冰，痛！哇，又来了！他是当我们 DB 二。啊，而且我们还真的不太好还手。因为神脚看起来好笑。还有那个军机。我们压力很大，没有力量，不要退，不要退，不要退，我们压力很大。好，我们狂速上一下。压力很大，他们现在压力很大，他们现在压力真的很大。是呀、啊，是呀、啊。下路过去了，你们有听见吗 ？Just once, I'd like a good night's sleep。他们现在压力很大，他们现在压力很大。他们是不是回家了？回家吗？嗯，他们要回家。我要不要推一波？你们来要推吗？你现在推有什么东西？没有，我也要回啊。哦，好了，要回啊。我看你刚没东西出而已。傻蛋欸，哇，宰射什么战场？动飘飘是必角，就是追不到啊。所以这个账号这样子在玩。
两个都残血哦，我过不去，有一堆兵。没关系，我们两个已经走了。满血子，刚刚吃到的，没有搞头，对吧？那有搞头了。我们先护他六等，然后我用我的大绝就可以反开他们了，可以。没事，然后我们再等死哥的大绝。很辛苦。他们也想空间，他们也想空间。其实开辅助好像也没有很烂，那个一还蛮痛的、啊。然后我刚刚就 被打一套，我就不见了。好像也没有很烂啊。那你那个一打上去超级痛哎、欸。我直接不见了。干，好像也没什么办法。老师掉就好。我就没办法。老师，他直接闪现弄你，我要跟他们跳舞。这是多高玩？好，那个我打还不够，我才一个断盾。啊，此刻一个爽钻。你不应该来见这波。哥是不要被冰箱。那个两个全部都打到这边。好像我们差一刀，还没伤害啊。好像退了那一波，不要更高，都懂不到。然后好像应该退那一波，我还没医啊，就现在。好，你这。我被你打到，见鬼！可以，可以。我不行了，可以。开了什么蒸发了？开了。哇，他这不外挂、欸。我觉得他是外挂、欸，他刚刚那个抖动不太自然。你说那个很极限的、欸。你那一个有点不太自然。哇、啊，这很怪怪的。我觉得他抖你刚刚那个 W 有点不太自然、欸，真的感觉有点外挂。贾克斯一点尊重。会回推，会回推。哎，对面已经快打不赢我们了。可以。对面肯定是打不赢我们。雷兹，我不等他们五等。雷兹2012，我等级是不是有点惨？奇怪。对啊，他们看到你就上了。对啊，他们跟疯狗一样。然后这疯狗的外号十岁就有啊。这下。疯狗上面。凯尔是哪个道士？那只哪个道士？登报出征啊！我家名字在左边。翅膀上有两个风扇，看起来很像显卡。哇！还行还行，干怎么这么难玩呢、啊？你是不是可以 outplay 他？哇！退一座塔。哇，他硬吸回来！哇，弯刀，他升等了哇！啥意思？哇！他不是没有。因为他对小兵太……我帮你加保护了，几乎没什么用的。我跟谁说啊？我是。这个关键是 Dammy， 他都被二甲，我跳出来。关键是 Dammy。我没有要我要走的意思啊。然后要把兵推出去，然后就吃。哇！不要送头了。对我尴尬。不要送头了。他是要直接打，他不是要直接干嘛？他快溜啊！快溜！快溜！快溜！嘿嘿嘿！妈的，有这种事情？
我就知道他们去，看到人就上欸，疯狗他们，我靠！麦基兵现在要退回来了，他们要退的，他们的疯狗打法不是办法，我跟你讲，这种疯狗绝对不是办法了。喂，被我打的不要不要的。啊，这种疯狗。那我们把线控回来。可以啊，我觉得可以。干嘛？啊，我大，对。哎呀，我操，你大爷！然后他现在很难受。哇、欸，真的很像外挂，真的很像外挂，你不觉得很像吗？干，你倒没蛮蛮像的。觉得那个抖动很不自然。走位有这么好的吗？那抖动很不自然，重点是真的超不自然的。现在外挂好像是真的很多、啊。我救他、欸！还是在这个位置比较好。小心中路，小心中路，小心挂团将军，快退了，快挂团将军，快挂！哎、欸，两个，我们退，我们退。他没魔，你为什么不从另外一边绕？没魔兵吧？你走，你走开，你走开，你走开！不要这样来啊！你这样来，我完全不赚了、啊。哎、欸、干！你不把那魔兵推掉，我要回家。冷笑都好惨哦！好吧，你把你跑，你跑吧，我知道你就好。干你的！还有 AD 走这，辅助走这的、哦，靠腰。他不外挂，他当然自信爆棚啊，肯定走那的。感性。我又没闪没魔，我又没闪没魔，我又没闪没魔，不要让我走，不要让我走。靠，那靠了。睡睡睡，周哥。这个没带，这个没带，这个没带。睡睡睡睡，我不动，我妈的，我哥直接大死大爆了，好爽。哇，上路也亮完了。可以，上路不卡上了吗？没有。嗯。哇，贾斯又来。我们要等中路下来，我们现在只能、欸……他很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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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他直接妈下出大局，真的气！他好像在那个啊，他
他是那个排位很高的，然后好像看过这 ID 啊。我眼睛是怎么回事？就是这个14岁凯撒说人啊，好像是个精英还是什么？不是的，哇，你怎么不去打？你那个都已经拉成，然后闪现哇！哈哈，干了泡面，拉的啊！ They work alone. 中国搞的，我到底是怎么帮你？你惹了是不是有？不太行啊！扛不住啊！扛不住啊！我大绝完也都扛不住啊！他奔着头冷清，小朋友在奔着头清。被开头了。怎么住啊？雷欧娜没大，好，还有要蒸发了，不要了。传说啦。我、已经10颗10个灵魂了，很快啊！对的，我放个线。哦，不知道，等上大我就好了。那、我们哦，爆炸性的输出。哎呦，来个帐篷，吃个河蟹好了。可是残血，来半血。等一下，来吃个河蟹吧。等他们假克斯再抓。出个无尽之刃哦。让我插进去。他们展赫斯不知道在干嘛，应该是他浓的哎，浓的来不及了，不要再拼了，浓的比对面十个还少，我不然没枪打不完了，非常危险。啊，不杀，有没有要守个下路啊？扛不住，真假的这么凶？对啊，他渡上你渡中，然后他浓的没有，他浓的有点差，真假的那么凶？是不是我真的觉得略为凶狠。你是不是被你？我就是被你算了，你一直在吃。哇，完蛋！我在后面想要打眼睛就想走了。你一直要走。嘿嘿嘿。总共只要赢两本。他这场是我的，他的饭应该要无敌。我应该要跟鬼一样啊！中路直接赢两等啊！看起来这场应该是稳。好，你只要看下路那波，我觉得超可怕。哇，那个凯尔，就让他吸等级，上下各一把，就让他吸等级吸到11等，他就会有用。不是啊，贾克斯不是一直住上吗？下路怎么爆炸啊？天然爆啊，都知道。天然爆啊，雷欧娜炸谁都死、欸。因为 support 是凯尔吗？对，因为 support 是凯尔。不要问，你会怕。女方他们打 jungle 应该是完全没有去过想。好险哦，买水银丝带。贾克斯更不用来。贾克斯更没来过吧？他不来一个死一个。雷欧娜想怎么玩都怎么玩。中场的那个。你说他住上也没有住得像不走那么勤劳啊？
边有点略微阴暗，现在状况。没有办法。加油！快上了，快上了，快跑！我大陆爆炸了，雷欧娜在路上了。哇、啊！这凯尔还敢靠近啊，凯尔！按到啊，靠腰！我有个刺针剑，可以在路上捡到进化剂。刺哦！哎，凯尔的 Q 可以，可以那个库巴充钱。都听不清他的衣服。对啊。这行为是鬼吧？这鬼吧？问题不大，问题不大。问题八大，问题八大。难关，难关，关。维恩去找你啊！我比大了，那维恩。哎呀，我们来守下来。守中下，再守中下就不行。好像守不住了。那个红眼为什么？那我跟 P 档一样哎，三下我就死了。那我跟 P 档一样哎。哇，好痛啊！太痛了。我差眼啊，这痛。跟 P 档一样哎。我差眼。我的光的冲锋剑怎么没用？我光的冲锋剑按出去有没有用？你不要在外面这种社交了，对吧？好、啊，来，谢谢。哦，因为我趴的不。